想剪出氛围感拉满的夏日 vlog， 出片轻松还省事儿。本期继续带大家学习音效设计与音乐搭配技巧，耐心学完，轻松打造满屏清凉的电影感夏日短片。依旧是剪映专业版，先导入背景音乐，先对背景音乐进行处理。再简单说一下背景音乐的处理原则，主要删除重复旋律的部分，保留主歌部分、高潮部分以及能够制作效果的特殊旋律部分，再通过淡入淡出将分段的音乐叠放在一起。往期视频已经讲过很多次，如果不熟悉的话，可以翻看往期视频。最后对所有音乐添加采节拍2，时间线回到开始位置，向后23帧，全选所有音乐，挪动对齐时间线，再回到开始位置，添加音效胶卷过卷声。对齐第一段音乐的第2个节拍点，添加开关音效，时间线到开关音效结尾，向后3帧，复制一次开关音效，再向后3帧，再复制一份。时间线到 2.12 秒处，添加放映机音效，再添加风声穿过缝隙，结尾和放映机音效对齐，再添加上升音效，波峰处和放映机音效结尾对齐。5.20 秒处加转场过渡音效， 10.12 秒处加闪光灯音效，再添加护士音效和相机快门音效，波峰处都对齐闪光灯音效结尾。时间线再到 14.03 秒处，添加胶片故障交叉音配合转场效果使用。14.12 秒处添加风声穿过缝隙，最后添加旁白。旁白的第一句对齐时间线开始位置，旁白第2句对齐第7个节拍点，时间线到第2句旁白结尾处，向后7帧对齐第3句旁白开始位置，再到其结尾处，向后7帧对齐第4句开始位置。整个音频部分就处理好了，我们听一下。 I love it here. I love looking out at the horizon and imagining all the other places there are in the world and all the possibilities. 开始添加素材，先添加第1段素材，结尾对齐第4个节拍点处，并在开始位置添加胶片转场，时长1秒，调整胶片效果的大小，并把混合模式改成绿色，后面就不再提醒。接着配合放映机音效做快闪效果。我这里总共用了12段素材，每段素材保留3到5帧。快闪素材尽量选择特写镜头，这样可以保证在快闪的效果下依然能够看清主题。为了营造电影感的效果，给快闪素材添加淡淡的胶片转场，时长比快闪素材短一些。接着添加素材，结尾对齐转场过渡音效波峰处，再添加素材，结尾对齐第3句旁白开始位置。分别给这2段素材添加闪白特效，长度9帧左右。连续添加2段素材，2段素材总长度对齐第3句旁白，添加素材长度对齐第4句旁白，再添加素材对齐音乐结尾。开场素材就添加完了，我们再来优化一下。给氛围感比较强的素材添加电影胶片效果，素材过渡比较硬的地方也用电影胶片做转场。全选所有旁白，右键识别字幕，然后点击右边属性面板的字幕，添加双语字幕，翻译语言中文。字体颜色选择一个黄色，再添加淡淡的红色阴影。颜色和阴影不是强制性的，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欢调整。时间线到添加的3个开关音效处，添加3段文本，分别对齐3个开关音效。开场素材就做好了。我们总结一下，整体节奏是用了慢快慢的效果。素材选择上用风景和人物交替出现，既交代环境又表现人物状态，视觉上也不容易疲劳。根据音乐的旋律继续添加素材。这首背景音乐是3个节拍点为1个旋律，所以添加素材可以是占3个节拍点，也就是1个旋律，或者占5个节拍点，也就是2个旋律。素材开始都要和旋律开始对齐。时间线到 28.27 秒处有3个连续的特殊鼓点，分别利用曲线变速配合关键帧缩放做素材闪出的效果。详细操作方法请看上期视频。最后一个素材长度对齐音乐波形开始前的1个节拍点处，并在素材结尾添加带声音的胶片转场，然后把剩余素材一次性全部导入，依旧是根据音乐旋律调整素材长度，并且在最后利用复合片段和声音效果的麦霸模拟音给音乐做个收尾。也讲过很多次了，我这边也快速操作一下。最后在正片开始的位置可以再加一些文字解说。整个视频就做好了，我们看效果。 I love it here. I love
Looking out at the horizon and imagining all the other places there are in the world. And all the possibilities.